大家好，大家好，我是鞋底。今天呢是23号，现在是7:30。我呢吃上一个早餐，吃完早餐以后呢要去做这个核酸检测。那我们这儿的早餐是非常的丰盛。因为我是25号早上8点的飞机，我的话从这里出发，可能25号可能就是6点多我就要去机场了。所以呢我必须是今天23号做核酸检测，明天24号取结果，后天早上一早就走了。还有一个，他们有的人说去土耳其需要核酸检测，有的人说不需要。我考虑了一下，还是做一下吧，这样子安全一点，自己也放心。做核酸检测这边价格好像说的是40000多，就相当于人民币差不多480块钱，去了以后就知道了。我带着护照、钱包还有机票，现在呢，哎呀，坐上温大哥他们司机开的车，去带我去一个专门做核酸检测的一个机构。What's your name? Name Lamin. Lamin. 他要看什么？ My name is Lamin Tamba. Lamin Tamba. Yes. OK. Lamin Tamba. 他们都说法语。哎呀，这个法语不太懂了。What's your name? Lee. Lee. Yeah. 还放的是中国歌。两个字，请别叫我疯子，不准叫我傻子。西非中央银行，西非法郎就是这个银行发的 CFA。 西非很多个国家，大概8个国家，什么贝宁、多哥、科特迪瓦，这些很多个国家都用这个西非法郎。到了，刚才我们都错过了，最后又掉了个头回来了，就应该是，哎，哪家呀？这，对，这家，到了，就这儿，是一个疫苗研究所，啊，下车先问一下。他呢把我的护照做了个登记，现在呢写上电话号码还有邮箱还有名字就可以了。这里边还是比较凉快的。 43 这是40000块钱就好了。最有意思的是刚才我写了个 QQ 邮箱嘛，结果他这就来了个99.com， 把我笑死了，改过来了，交了钱就进来了。No, let's just concentrate. Okay. Ouvre la bouche. Ouvre la bouche. Shuai 的是鼻孔，这次是嗓子眼儿。排呀。不可以吗？
两个啊。我的眼泪都快掉下来了。谢谢你，谢谢你。OK。Finish. Yeah. Okay. Thank you, doctor. Bye bye. Bye. 走了走了。哎，就从这儿走吧。啊，已经搞定了，太快了，就没有排队，我直接进去搞定了。OK, finish. 走吧。Yes. Hi, doctor. Finish. Okay. To my email tomorrow. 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Bye bye. Okay. 走了走了，太快了，交了钱就直接进去坐，然后当当当两下就搞定了。拜拜。哎呀，比我想象中的要顺利多了啊，爽爽多了。价格的话是40000，就相当于人民币400多块钱，480块钱，也不贵。他明天呢是直接性发一个邮件到我的邮箱就好了。我是113号，我一交了钱刚坐下他就叫113了。哎，这还挺好的，40000块钱。给你们展示一个有意思的东西。哎， give me your phone. Yes. I want to show your boss photo. Your boss photo.拉米的手机屏保是他的老板文大哥，他说他非常尊敬他的老板，特别有意思。他们的话跟文大哥都工作好多年了，都算是老员工了。哎呀，回去了回去了。大家好，大家好，我是鞋底。我刚才吃了中午饭，现在呢，跟我们小龙，等会儿我还有拉米，阿达姆，拉米，早上就是拉米送我去的检测，核酸检测，下午我们一块儿去银行办事儿。小龙，哎，我们今天去取多少钱呢？取3000万西法，折合人民币多少？40万人民币。40万人民币哦，好吧，我们体验一下在非洲中国企业如何取现金。这是一个其实是挺有意思的过程。怎么了？他认识吗？以前的司机，擦掉。哦，以前的司机。没啥掉，就把车停在人家一个别的工厂门口，自己出去玩去了，车钥匙还在车上，然后自己人就不知道跑哪去了，人家找不到，电话打不通，然后就走了。还有这样的事儿啊？咱们这边人做事真的是，然后跟他说啥他也听不懂，然后他说什么我们也听不懂，一点法语不会。好了，就到这家银行来取个钱。这边的银行的话安保还是比较严的，只有保安才能把人放进来。刚才你问了一下他这里有没有那么多现金是吧？对，我问一下这个柜台有没有那么多现金。哦，然后这不是两张支票吗？如果要是不能全取的话，可以先取一张，取一张也行，然后我们再换一下银行也行。能取多少取多少。对对对，要缺钱的话我们就直接就换了。对，你是一个高危职业。高危职业确实挺高危的。我先拿着包，就装钱的这个包坐在这儿，他的话过去跟柜员商量。这个银行告诉我们没有那么多钱，3000万西法都拿不出来呀、啊、看来的话还要换一家银行。我们现在再去别的银行打电话给拉米。对，
拉密又绕了一圈，哎呀，赶快上车上车。那个，再换上一家银行。麻烦 OC 运的本地人。又路过这个塞内加尔国家大剧院，我们援建的。还有对面的是一个博物馆，这个博物馆也不让进去看、啊。我前天去了。这边的银行，这个防盗窗做的，啊、哦，太多了人，我们就继续往前走。下一下，走两步，因为他在前面抓车。啊、好的，行。哎，取个钱感觉好难呢。这边应该算是他们达喀尔经济中心，对，金融中心了啊、哦，算是、啊，到处都是银行。而且都是这种盖的比较好的大楼，那边有一个小广场。达喀尔银行。哦，达喀尔银行。取钱的话需要拿护照，还有拿支票，一张是1300万，一张是1700万。今儿个要全取出来，应该没问题。这个支票呢、嗯、这个是这个公司或者这个个人的账户啊、嗯、然后我要把这个账户给那个柜台的柜员之后会收、嗯、把这个消息发送给账户管理员，账户管理员之后再会问那个他那个户主，嗯，问你要今天是不是要付给某某某某某、嗯、然后他可能是个中国人或者什么，就付给他这笔钱的详细数额，然后这个户主跟这个账户管理员说可以，然后他在账户管理员之后才会把那个消息再反发给那个柜员，柜台之后才会把所有的钱给你。哦，这样子。嗯。那这个银行有没有钱？刚问了没有？他说他现在去坐着去问一下那个柜台。哦，这样子。OK。现在呢，已经是第二家银行了，也告诉我们没有钱，让我们去哪个银行看一下有没有钱。现在继续出发。哇，这个取个钱也太难了吧！现在这个季节就是很难哦，为什么呢？因为塞内加尔收购花生，收花生，可能是因为收花生，还有这个银行本来就没有多少。哦，走。哦，他们主要农作物是花生，有可能有钱人是不是就把钱取出来去农村收花生了，是吧？也有可能。我觉得是啊，可能不太准。我这个小道消息，我就是那种从外面学到，也不是正经。我觉得可能是。这家银行的安保做的真的是太到位了吧，不愧是大银行哦。这里吗？ OK。 哎呀，希望能取到钱吧。我再把支票递给他。就是你先问一下他有没有钱，让他看一眼，让保安去问一下，不然的话我俩进去以后半天又告诉我们没钱。我们呢排了一个号，35号，他说这里是有钱的，可以取3000万，但是现在才是31号，还要再等一等咯。因为我们好歹是大客户，所以说请到了沙发贵宾区。嗯，喝个水。小王在那边办业务呢。现在是1:30，这个银行，哎，又没钱，你放吧，我拎上就好了。走，我们现在又换一家银行，因为一口气取3000万确实是有点多。哎，就这儿啊。对，这边就是。这一带是塞内加尔总统府，哇，这个大门好帅呀、啊。这么大的别墅，嗯，好像比这个毛里塔尼亚的总统府要好多了。我也看过那个毛里塔尼亚的总统府。我们现在还是去另一家银行，说有点远是吧？看看看看吧。我
终于找到了一家银行，有钱了。我们在这排队排了一个多小时，现在他已经进去了。我们两个从12点多出来，到现在4点钟，才搞定了1300万，哦，1700万。他现在在点钱呢，就是这种散装的这种钱容易少，像这种就是看一捆。就是1000万的这个一般没问题，在这边取个钱真的太难了，好多散的，嗯，啊，你刚才把我的钱都放混了啊？不是吧？我刚才点完那张我放进来了。哦，对对对。你认真点，认真点。我们走了。No, wonder. Here's the phone. Let's go. 出来先看一下环境。啊！拉米已经来门口接我们了。你先上车。你先上吧。这家伙不会睡着了吧？走走走！哎呀，折腾了5个小时啊！安全了，就搞了1700万。来，给大家说一下为什么那1300万弄不到了。因为那个账户管理员一直没有回消息是吧？消息没有回消息，然后。也不能继续等了，明天再说吧。对，他那个就是两张支票，两个账户管理员，一个账户管理员立马就回复了。嗯、就是意思就是在消失状态，人间蒸发，找不到是吧？然后打电话打不通，刚才我看了那个柜员一直在给那个账户管理员打电话，就是根本打不通。对。因为像这些企业的账户啊，它都有这个专门的账户管理员，就比如说出这种大额的钱，就需要银行给这个账户管理员打电话，这个账户管理员再给这个就是那个账户的主人打电话，就是说啊、哎，你确定今天要付这笔钱吗？就是说1700万，账户管理员就会问那边同意了，账户管理员又给这边打电话，就说，可以付这个1700万了，就可以这样子。好落后的金融系统啊！现在我们又到了两张支票，哎呀，在这个非洲国家，塞内加尔就算是西非国家里头算发达的了，但是他们的这个金融系统啊，我今天跟着小龙走了一圈，我发现真的是好不发达呀。就这么一个简单的事儿，如果说放在咱国内的话，就是一个跨行转账的公对公的一个账户的一个转账的问题，就很简单。但是这边呢，就是给支票，给了支票以后，你看就像这样子，我们今天是拿了两张支票出来，一个是1700，一个1300，只取了一张1700的，1300万的那个什么账号管理员居然联系不到，联系不到的话就取不了，就只能干等在那儿，等到现在下午都快下班了，最后想算了走了，你想，就这么。一下午时间5个小时就干了这么一件事儿，然后呢又来了两张，这两张是每个都是2000万的，就是4000万，就相当于人民币多少钱？48万，嗯，就差不多就这样子，就算是在这里的非常大的交易额了。而我们中国人，中国企业在非洲就是取钱这一块儿有非常的注意，要非常的注意，所以说像。司机啊，接送呀、啊，这都是必须的。你不可能说是背上几千万，就是相当于人民币几十万的钱，在非洲的大街上乱放啊，万一被人盯上了，那真的是说抢就抢。因为很多的中国企业和中国商人，都有被抢的经历，这是一个就是像是一个常态化，不是说是多么稀奇的一个事儿，就是、说哎呀，我们企业什么财务人员被抢了，多么稀奇的一个事儿。就这样子，就包括前几天，哎，前几天是不是你被跟踪了，是吧？嗯，来讲一讲。我也不是特别清楚，就是我回去之后呢，有两就是保安直接告诉我，说
那个摩托车跟着我，我寻思什么玩意儿啊，我也没仔细听，他说话就特别快，语速特别特别快，然后我就没当回事，因为他说的一般都是屁话，然后我就走了，然后他就跟我们老板打电话了，然后后边他就说需要监控室的钥匙，对，调一下监控，然后我就去找监控，然后我就问了一下为什么要调监控，他就跟我说了，他妈有人跟踪我，然后一看监控，真的有人在我前脚进酒店回酒店的时候，后脚就一辆摩托车跟了进来，他一看情况不对，转身他就去跑转出去，但是拦的时候他还是说，但是一瞅那两人就不像什么好人，不可能跟进来立马就转身就走，对，他可能是想的，而且个点儿口罩啊头盔戴的特别严实，根本没法，然后摩托车的号牌也挡住了，那肯定不是什么好人呢，有可能是想抢你，我觉得我觉得也是，所以说现在我们真的是要加强防范，因为在这个达喀尔塞内加尔已经是最近啊，就前段时间已经是发生了好几起就是针对中国人的持枪抢劫案件，哎，所以说真的是难呢，今天也算是体验了一下这个在非洲财务人员如何取钱的一种感觉，这危不危险倒是有回事，真的是太累了，心累，跑了四五家银行才把钱取上，才取了一部分，也没完全取完，你要像这边的话又累积了个几千万，哎，支票拿上，明天再继续取，他们这边真的不是说是随时摆上几千万或者上亿的现金放在那儿的，这样子了，我们又回到了中国酒店，我估计休息一会儿就可以吃饭了，马上。嗯，你看我们两个是吃了中午饭出来的呀，今天一天啥没干，就混了个1700万。Merci la mine, merci。我们这防御工作做的还贼拉。你在巴布？就比如说。我们在沙塞。我们回来以后呢，他还会给我们。脚底板消个毒，好的，好了，这个视频呢就到这儿了，希望大家能喜欢我的旅行纪录片，拜拜。